好，接下来我们想要跟老师谈《巫布王》这个作品。谈《巫布王》这个作品之前，我们先介绍一下这个团队，好不好？非常厉害。这个《巫布王》这个团队是这个南非的这个剧团，叫做Handspring Puppet Theatre。那我们一般翻成叫做翻筋斗偶剧团。那这个剧团在90年代就已经蛮有名了。不过，可能对台湾的一些有一些观众来讲，可能最重要的是因为他们在2009年在英国的在英国国家剧院做那个战马，对，叫 War Horse。那这个戏里面有他们做的这个马的这个偶，可以说做的非常像。然后这出戏成为英国国家剧院有史以来最卖座的一出戏，尤其他也得了东尼奖，东尼奖得非常多的奖，也去美国林肯艺术中心演。是，那这个团现在可以说是国际的天团，就是在很多的艺术界都可以看到他们的身影这样。但是这个团也是一个非常有社会意识的团，他们也会常常去社区里头，然后去做一些有教育意义的一些可能是应用剧场的工作。那巫布王这个戏是他们其实在1997年的时候就已经做过一次了，那这一次是重制，就是有几个艺术节，包括我们跟爱丁堡艺术节，还有还有几个法国的艺术节，还有希腊艺术节，美国的，我们几个五个吧，合起来，一起出钱让他重新再做这个作品，所以他也会在爱丁堡，今年8月爱丁堡艺术节也会演。除了这次这个戏很重要的是，除了这个团之外，这个戏的导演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导演，他实际上是一个视觉艺术家，叫 William Kentridge。那他是一个他做了很多的动画。那他动画最有名的是他是炭笔动画，就是他所有动画都是他自己的画，一张一张的画画起来。他的画大部分都有在处理的南非种族隔离制度，或者是这种族隔离制度里头的这些对人权的迫害。那他的父母亲是曼德拉的辩护律师，所以他很长期来就很关心这个议题。所以他这个导演本身就是南非，可能我们就讲好像南非的林怀民吧，就是他是南非最有代表性的一个艺术家。是，但是他也导戏。那他在1997年的时候，他就跟这个 Handspring Puppet Theatre 就合作，然后他们就做了这个巫布王。所以这个戏里头会有偶戏，但是它是成人偶，意思是说你会看到有偶，也会看到有真人在操纵，就是那个操纵者你会看到，啊，真人也跟这个偶互动。对，背后会有多媒体的投影，这个投影里面有这个导演本身的动画，也有一些可能是关于这个当时种族隔离制度的这些相关的这些影像的纪录片，对。老师，我们刚刚看到《巫布王》里面的画面，那请老师跟我们介绍一下它的剧情大概是如何？好吧，简单讲，它还是 follow 那个《巫布王》的剧情，就有点像马克白，好不好？那这个暴君有一天就在床上睡觉，然后就被他老婆赶下来，然后你在吵架说：“哎，你怎么都没有种啊？你应该去跟把国王杀掉，然后你应该去跟波兰军队结盟。”大概类似这样。那表面上好像在讲《巫布王》这个戏，可是这个暴君同时巫布本身，他又在戏里头偶尔提到了一些台词，又好像他就是当年那些在种族隔离制度过程当中去进行这些压迫的这些警察，所以在这戏里头，有的时候就会有一些人，他就会代表那些黑人，就会来讲话，说哦，当时他受到了什么样的迫害，然后警察怎么毒打他或怎样怎样怎样，所以有时候这个巫布王又会化身成是种族隔离制度里面的警察，然后他又会讲说啊，我们种族隔离制度快要废除的时候，那个年轻的警察跟年老的警察之间就有了冲突，为什么呢？因为年老的警察就想要，为了怕以后会被抓到，就把档案都全部拿去烧掉，然后那些年轻的警察就赶快都去救档案，因为他想说我没有参加
这种破坏人权的事情，所以要把档案留下来，免得你们到时候说我有的时候，我要让你们看说没有，没有在这个里面这样子。所以他是把乌布王原来这出戏里面所谈的这种，人性的这种残酷跟愚昧本身，嗯，然后夹杂了南非种族隔离制度的这个真相委员会调查这些内容，用这个戏去反讽跟反映的这个东西，所以戏里面有很多偶。比如说里面有三只狗，对，这三只狗其实就代表那个警察。嗯，比如说刚刚那个戏里面有看到有一只鳄鱼，那个鳄鱼实际上就是那个销毁档案的机器。哦，所以他一面讲，他就把那个纸就拿去给这个鳄鱼销毁这样子。嗯哼哼哼，好，感觉上也非常值得期待。尤其他们之前做战马的时候，成绩真的非常非常好。所以我想这也是反映了台北艺术节的一个，台北是一个非常有政治意识的城市啊。像乌布王这样子，就是去谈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权的议题，这个也是我们很关怀的嘛，哈、是，所以其实艺术跟社会是真的紧密相连的。我想艺术家都很关心社会，只是他们的工具跟他们扮演的角色是不太一样的。所以这个戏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它有多媒体的结合。嗯，这个多媒体是很重要，因为这个戏里面在演，他们常常会拿摄影机拍对方，然后直接投影。因为所有情色的想象其实跟视觉是很有关的，对，就是欲望跟视觉，窥看。